記憶，只要坐入嚟一捱，阿叔總會安排一塊度過時日快，不想歲月多麼飛快。繁華如電影，我在消息，這歷史不需怕太多燈飾，只需要更多公式，美夢能給實現，期盼天天去瘋狂嗎？來吧來吧，別怕，放任一下啊！想親吻我的嘴巴，可惜你碰不到它，只可以許願吧。別怕，今天有急往下，電影院給轉播，願意嗎？這種美景震驚我心，才決定我要奮力。電正對岸那樣發亮，來吧前面有路似進吧，分清方向也要保暖，更需顧忌天光。前面有浪頭拍打，天黑一到要吃得夠，再開始捉迷藏。前面有路似進吧，要跑要躲，全部只靠月光。前面水星聽到吧，要到盡處仍無懼嗎？為何是我下半生困局未能渡過？我問個天，也許今生不必咁折墮。過客有幾個，又如何？你到底等緊乜？你拖嚟做乜？我哋支筆到底係寫乜？你話過你熱愛寫小説，確實，咁一齊搞。我同你唔同，我有家室。梁兄，龍虎書劍白髮射雕，每一張紙每一個字你我都不折腰。大丈夫於世當問心無愧，你點解仲要繼續墨守成規？這麼優厚，走我路，滄海一聲足以笑傲。點寫最後？守我道，師傅入文才是正要寫統。新氣象，令創新天。寫正邪難定分界，憑我千語及萬言，將心中武俠拆解，未懼風雨暴，屹立不倒。誰見了今生出走，將沒法回頭。看見嗎？他鄉招手，懼怕亦要走。想見了今生出走，就如此變幻。看見嗎？他鄉招手，運氣論成敗，論成敗。搭地鐵在旅行，天光玩到變昏暗，我願作夢不遺憾。這樣怕怕市民蜂擁，天真太吸引，手牽手創造緣分。你